欣欣，我们先下去，这哪里有着火的味道？不知道，我闻到很大的烟味，快开门。我们先出去，走，我们先下去。爸爸是几岁？会很可怕吗？走，不知道。我闻了这里有着火的味道，你们先下去，我到楼上去找一下。你们先下去。你到楼上去找。对，你们先下去，我去看一下哪里是不是着火了。我要跟着你一起。你跟着姐姐在下面等就行了。去，你去跟着姐姐在下面等着。不碍事，到楼下到空旷的地方就行了。我去上面看一下，是不是哪里着火了？你快去，不用害怕，跟着姐姐就行了。这个味道到21楼就变淡了很多。我看一下这街里面有没有谁家冒大烟，还是很大的味道，就是这里。我靠，原来是这个东西啊！这谁在这里抽烟呢？我的妈呀！我操，吓死我了！欣欣，上来吧。啊，可以了。谁在这里抽烟把他点着了？虚惊一场，吓死我了！我刚才想，我还脑子想着一会儿人家着个火。哎呦，赶紧回去吧，我弄水给他浇一下。我的妈呀！抽烟人太没素质了。这抽烟的直接把那里给烧着了。我说怎么这么大味道呢？我还去跑人家那里看，然后人家看到我还以为我是小偷呢。我现在弄水给他浇灭，还在那里冒烟呢。我的乖，还在冒烟呢。我的乖，听见声音没有？听见了。还在底下冒烟呢。走吧，哇，好臭，快走！这抽烟的真的要注意点，这要是起火灾了，那这一栋楼人都不得了。走吧，月月去洗澡去。怎么了？我先咳嗽。咳嗽了？你咳嗽一听我听。哎呦，乖，你怎么了？喝点水，我带你去喝点水去。走。没发烧啊，这边我看，没发烧啊，是，这咋回事啊？咱们先吃点药吧，咳嗽药，吃一点，不行，今天老爸带你去看急诊去，消炎药再吃一点。为什么呼吸都有这么大声音？你睡吧，我把空调关上。在边上睡觉。欣欣，你到那边睡吧。这妹妹也不知道咋回事，这说话声音都说不出来了。然后你到那边睡，别再传染给你。她说没办法考试。去。我关灯了。你等会儿有任何不舒服的，你马上叫爸爸，好不好？听见没？我的乖，你这什么声音啊？这个咳嗽，这太吓人了吧！你。